五花肉又来了。今天这一盆20。我在浙江嘉兴，你们那边肉多少米一斤呢？我们这边有的9块，有的11块。以前吃着肉也很香，但是心痛。现在吃着也很香，但是心情很好，不痛了。这块好薄，那一块肉，那一块筋肉掉下来了。好香啊！也到啦！双击666，拜拜。五花肉来了，这一盘五花肉是在我们老家买的，我现在在老家，13块钱一盘，这一盘13块。生肉买回来自己烧的。太香了。
我以为是花椒呢。谢谢观看，分机哟。五花肉，这个肉是我未来公公烧的五花肉，今天颜色烧的有点白。味道挺好的。这个有点扎嘴。点个爱心，谢谢。